海线医院的妇产科医师指出，有30%的女性在自然产后便饱受漏尿的困扰，但多数因为没有积极求诊，导致情况更加严重。像是彰化一名52岁陈妈妈，4年前在工作时，因为不经意的咳嗽导致漏尿，到医院求诊，后来发现是过去自然产加上更年期的影响之下，导致阴道松弛。幸亏后续经过电波治疗后，才终止了尿失禁的问题。 那一般会尿失禁，就是在这个尿道这个地方的组织的支撑力变差了。医师讲解，陈妈妈会尿失禁的原因，主要是因为过去怀孕生产，骨盆腔以及阴道承受压力，加上更年期之后骨盆底肌无力，膀胱颈与尿道间的组织机能老化变弱，才会导致情况恶化。不经意的一个咳嗽，就导致尿液流出。 我想，我应该尿失禁的问题，应该从89年生完我儿子之后，持续到现在，快4年前。那我因为在工作之余，那比较忙碌一点，然后忽然一个咳嗽之后，就有尿液就流下来，就是流到小腿那里。我们大概可以理解到说，一般产后的尿失禁产后漏尿大概有30%的女性就是当然自然产的发生率会高一点。那么这个一般女性在慢慢接近更年期的时候，因为荷尔蒙的影响，所以会把之前的一些漏尿症状又更加的严重加重了彰化的陈妈妈育有2名孩子，20年前自然产后，长期饱受尿失禁的困扰，也曾到别院做过阴道耳雷射手术。 持续不到1年，发现还是常有些微尿液渗出，直到情况严重，到海线医院就诊，医师也建议他做辛特拉微微电波疗程，一次杜绝尿失禁的问题。它能够治疗到阴道黏膜的深度呢，会比雷射的治疗的深度还要深，所以它作用的这个层次更深入，而且效果会更强一点。所以针对一些漏尿的话，如果过去有做过雷射的，他想要尝试更好的一个方式，我可以推荐他用电波的方式来做治疗。目前来讲的话是，就举例来讲，就几天前的一个连续的一个咳嗽，连续的咳嗽，在以往的我的经验来讲，它一定多少会漏一些尿出来，但是这一次竟然都一滴尿都没有漏。 幸好在术后，妇女也明显感觉情况改善。医师表示，微微电波透过热能刺激阴道胶原蛋白新生重组，改善阴道松弛等问题。透过现代医疗仪器辅助，替妇女解决困扰已久的问题。记者浪威台中采访报道。